问成大林寺群法绝招的群经，于大林寺近寺百周年的时候将会重现江湖。其群法如铁，为功能极最原始，而头脑灵敏，眉清目秀，其眉间之志即为群经之重点。老师傅，别着急，有的是时间，我在等你的好消息呢。是，请您放心，在下此行下山，一定把那位年轻人给带回来。就这样，大林寺的老师傅奉命寻找古文书所记载的全经，而开始漫长的旅程。离开大林寺都快将近一年了，如今都还没有遇见所谓全经的年轻人呢，不知在什么地方。哎，我还得继续的找下去。做得相当的好。我好棒啊。拳法需要集中力道才行，你们好好的练啊。那个老头是谁啊？好奇怪哦。哎呀，练拳的小孩又那么多，只有慢慢的找了。只不过不知道要找到什么时候了。那大概是间饭店吧。好，我会准备一些干草给你吃的啊。真是太现实了。吉米，姐姐，我来了。着地成功了耶。您叫经理吗？好灵活的孩子。姐，我回来了。你看我带了这么多的木工回来。吉米啊，你是采布的高手，客人一定很高兴的。不好意思。接下来是在劈柴啊，好令人佩服。吉米啊，昨天拜托你做的筷子做好了没有？哎，糟了，我忘了。好，悟空来也。吉米，怎么了？没问题，我马上送过去。好，看我的千机千块拳！成功了。姐姐如果知道我用拳法，她会骂人的。姐，筷子放这，谢谢。那我去挑水了。身轻而且集中力道，这少年必定非等闲之辈，或许他是拳经，有确认的价值。还是空的。小鬼啊，你干什么啊，老爷爷？你来陪我玩一下好不好啊？你干什么啊你？虽然我没有使出全力，但是小孩子竟然能够躲过我的拳招，或许我的醉拳已经不管用了。
爷爷，你等一下。终于发现了。怎么了，悟空？是谁啊？看他的动作，应该是不会错的。我最讨厌蛇了啦。但是在他的眉间并没有痣可以证明了。果然没有。还是我的眼睛已经不灵了，只能向你说抱歉了。客官，请稍等。请付钱。嗨，这种饭菜还敢跟老子要钱呢？你想要侯爷兄弟的钱？可是，吃饭付钱是应该的啊，你们应该要付钱才对啊。呵，这姑娘相当有胆识。好啊，就看你的面子，我就付钱给你。可是大哥，好了好了。哎，姑娘，饭钱要几个铜板啊？快说。是十二个铜板。真便宜，老弟付钱给的。是的，大哥。文生，住手啊！等一下。好可怕的功夫，父亲啊！嗨，如果不够的话，多加一点也可以。不要过来！大嘴文蛇了！你们欺负弱小，令人恶心啊！老头，你可别多管闲事啊！等一下，吉米。我绝不放过欺负我姐姐的人！吉米，不要！不放过啊！住手，快点，可恶啊，你们身体起来好像章鱼哦。也不放过你。任何岩石都能粉碎的必杀拳，岩碎弹头。姐姐，你等着看啊！他们想干什么？必杀双快拳！去死吧！必杀章鱼！什么？这孩子他？嘿，章鱼胡战法！哎呀，你们都给我记住啊！可恶！姐姐怎么样？不管任何人来，我都会保护姐姐你的。吉米，你不是答应过姐姐你不再练拳的吗？可是这他们都是坏人呢，是暴力，只有在引起暴力而已。这。答应我，如果你再受伤的话，我如何对得起死去的父母呢？你自己说。对不起啦，姐，我知道了。吉米，你眉毛掉了一块。哎呀，姐，不要紧的，反正就一点。是这，原来它藏在眉毛里。我终于完成了大林寺百年的心愿了，我发现全金了！我终于发现了！爷爷。Thank you.
我是。你长途旅行一定很累了，你就在这里住一夜吧。不好意思，麻烦你了。才不是呢，是我们麻烦你呢，爷爷。好像真的很好，好像很好吃。我也给马匹准备好了甘草了，您请慢慢尝吧，早点休息哦。真是一位好姑娘啊，要是我还年轻20岁，一定娶她当老婆。手艺也不错啊。我又让姐姐生气了。哎，悟空，我们来比赛。开！开！还是悟空厉害，我认输了。是我。原来是刚才的爷爷啊，精神好点了吗？吃过了饭呢，现在精神好多了。不知道在干什么。怎么了，孩子？有一点。你能够告诉我吗？你大概很喜欢拳法是不是啊？姐姐她一个人把我养大的，所以我下定决心一定要保护姐姐。可是姐姐她反对我练拳，姐姐她说她最讨厌暴力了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。那你想不想到大林寺去学拳法呢？啊，你是应该去学拳的。大林寺，醉爷爷，你是说拳法的总本山大林寺吗？我就是大林寺的拳法罗教练。金米啊，拳法并非暴力，有更为深奥的东西还等着你去学呢，孩子。真的，我是很容易相信人的，别骗我。我绝不骗你。啊！好棒啊！好棒啊！好棒啊！哇嘿！要去学武功了。这还是不行啊，我虽然想学拳，可是我答应过姐姐的。这样子好了，我去向你姐姐求情。姐姐可不是那么好对付的。我是你妈干脆都 OK。 张哥，姐，犹如在国历劫，独自到沙僧寺投言兄弟。兄弟，太卑鄙了！你弟弟来得太好了，让你瞧瞧可爱的弟弟被人凌虐的场面啊！你等着瞧吧啊！姐，吉米，别过来，会被杀死的。你们就送我到这儿就好了，我一个人进去。可是我们要照他们的意思做，我要你姐姐的安全第一啊。好，吉米，不过你要多加小心。对。
来得好啊，小鬼，早上的事情可要好好的谢谢你啊。你们的石头战法对我根本就是没有用的。那可恶，你这个小娃儿根本就是井底之蛙。张先生，我让你见识一下切铁的铁斩拳。张先生是以踢武馆为业的真正拳法家，等着瞧吧。的确是一位高手啊。该怎么出招呢，金米？我还以为他是章鱼的头子呢。看你还能维持多久啊。吉米，别跟他斗，快逃快跑啊，别让我跟他们斗。是吉米，傻瓜，你是答应过不再练拳的吗？可是这也是他们不好啊，使用暴力只会再引起暴力而已。小鬼，你别瞧不起人！吉米，你要答应我。还是不行。要投降。杀了你！小鬼，你受死吧！接我的铁斩拳，看招！小鬼，你就下地狱去吧！可惜啊，可惜！难道你……真是个练武奇才啊！他能用皮毛解开对方的拳力，好厉害！如果我再受一拳的话，这些毛皮也不管用了。你居然能够闪开我的铁斩拳！你的铁斩拳没有用了啦！你这个家伙！来！现在！这木头！不好了！救命啊！我受不了了！你也成功了！姐姐，有木人？你们两个为非作歹，手段卑鄙，应该受到惩罚。姐，是我，金明。拳法并非伤人之计，而是对本身的战争。美玲姑娘，吉米已经让我看到了他的表现了，你应该让他学武的。姐，离别的时间终于来临了。爸爸以前常常说，男人一定有向前不回头的时候，现在就是。可是我不能留姐姐你一个人在家。你放心好了，我一定会等你成功回来的那一天的。
吉米，你放心的去吧，姐姐不会有事。姐，谢谢。吉米。吉米，我们走了，该动身了。哦，老师，一切就拜托你了。梅林姑娘，你弟弟吉米的事情就交给我来负责好了。嗯，这是护身符。嗯，姐，那我走了。从此，吉米为了学习拳法奥秘而离乡背井，往大林寺出发了。僕頑張る。